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明伟的电源，型号是 LRS-350-24，350瓦，24伏的一个电源。那么这个电源什么问题呢？来看一下网友留的纸条。开关电源通电无反应，请拍个维修视频学习一下，谢谢。好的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源啊，这个电源已经生锈成这样子了，它是用来学习维修的。现在是通电没有反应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电源拆开来看一下什么问题。来，外壳螺丝全部拆掉。好的，这个电源拆开之后啊，大家看里边的板子还挺新的，不过这里有2颗螺丝生锈了，这应该是它拆过，不一定是这块板子上原来的螺丝。继续把这2颗螺丝取掉，板子就能拿出来。好的，板子拿出来之后，我们大概来观察一下，看有没有明显炸毁、烧毁的痕迹。正面看的话，没有烧黑的地方。我们来看一下背面，背面看的话，也没有烧黑的地方，也没有维修的痕迹。好，那么我们拿到一块通电没有反应的电源，怎么来修呢？首先，它通电没反应，我们要先测保险，对不对？来，把万用表打到封明档位，先测一下保险，看通不通。大家看，保险是通的，保险通的不代表它没有短路。那么下一步呢，我们就把它所有的功率元件，像整流桥还有开关管、后级的整流管，我们都来测量一下，先看一下它有没有大的短路。好，我们先测整流桥 0.54 正常， 0.53 正常， 0.9 正常，动红标比 0.54 正常， 0.54 正常。那整流桥没事，测一下前级2个开关管 0.46 没问题，这个 0.45 没问题。那剩下来就是后级的整流管了，翻过来直接测量 0.18， 还有充电过程，这样测2个一样，再测这个 0.18 没问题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此时此刻我们测到这块板子上，它所有的功率元件没有短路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就采用电压法给它上电，来看一下看是什么情况。来，直接给它的输入端接上交流220伏夹子，万用表我们打到直流电压档位，来测住它的输出端，我们上电。来，3、2、1上。大家看啊，通上电之后，输出端没有电压，那么它的指示灯也不亮。此时此刻我们要测哪里呢？我们要测大电容上有没有300伏的电压。来，直接在这边测量一下。大家看，它现在电压在往下掉，那证明我们刚才在通电的时候，它是有310伏的电压的。有310伏的电压，证明交流电进去，整流滤波没问题。那么下一步，我们就看它的电源管理芯片有没有问题。电源管理芯片在哪里呢？这时候我们就需要对这块板子做一个大概的了解。好，先把220伏的电给它撤掉，找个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掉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开关电源的结构。那么这边是220输入进来，你看它先经过保险，然后交流的抗干扰电路，进整流桥，经过整流之后，通过这2个电容滤波，这边有一个110伏和220伏的切换开关。这是前级的2个开关管，这里有2个电流检测电子，这个小变压器是一个驱动变压器，这是它的主变压器。这边有2个小的电容，这2个电容呢是给前级的芯片供电的。那么它的电源管理芯片在哪里呢？在这里，它用的是 12521。再来继续往后看，这是后级的2个整流管，后级一个储能电感，这是后级的滤波电容。这边有一个风扇的插座，这里有一个小的3极管，这个小3极管呢，它是控制这个风扇的。通过什么控制呢？通过温度检测电阻控制。现在大概结构你了解了吧？那么我们刚才查到310伏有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查什么呢？
来查一下这个芯片它的供电正不正常，它的启动正不正常，对不对？那么刚才说这里有2个电容，这2个电容实际上呢，一个是这个芯片启动的滤波电容，另外一个呢是它芯片2次供电的滤波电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给它加电。好，拖上电，我们把300伏来复测一下，329伏没问题。此时此刻我们再来测芯片2次供电的这个电压，大家看啊，没有 0.05 伏，相当于没有。再来测量一下芯片启动电压，启动电压在剧烈的抖动，最小的时候是9伏，然后最大的时候13伏，这样很明显是保护了，对不对？那它都启动不起来，那2次供电肯定是没有的。好，继续把电撤了，还是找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掉。我们来测量一下这边这个1252，看它是本身损坏了还是其他电路保护了。那么这个芯片它第7角是供电，第5角呢是接地。我们直接来测量它每个引脚对地之间的阻值，来把弯位表打到电阻档。先测它的1角对地，1角的话是反馈，大家看啊，这里现在我们测到1角这里就不对了啊。1角对地你看现在是一个86，这个不正常。那一种情况是这边这个光耦损坏，一种情况是芯片损坏了。那么芯片拆下来不容易，我们还是先把这里这个光耦给它拆掉。把光耦拆掉之后，我们再来测这里1角对地的值，看还是不是86。如果说还是86的话，那就是芯片损坏了。它是靠里边的光耦，在这个胶下面啊，我们先把这个胶给它除掉，要不然的话是看不见的。OK， 抠胶抠了半天，这2个光耦终于是显露出来了。我们现在把靠里边的靠变压器的这个光耦给它拆下来啊，它对应的就是我们刚才测到短路的这个光耦。OK， 这个光耦拆掉了，那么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它的3、4角。大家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光耦它的3、4角是无穷大的，那证明不是光耦本身损坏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再来测板子上这个位置，你看还有一个86欧，那很有可能是这边芯片损坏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边的芯片给它拆掉，看还有没有这个值。兄弟们，我们刚才打算来拆这个芯片的时候，发现它这个1角对地还并联了一颗电容。那么我们测量这个电容的两端，它也是86欧的值，所以我们把这个电容断开之后，说再确认一下这个芯片好坏。如果说真坏的话，我们再给它拆除。结果呢，我们把这个电容拆掉之后啊，它这个1角对地不短路了啊，没有那个86欧的值了。然后这个电容两端它也没有那个值了，是不是电容下面红胶漏电呢？那现在这个电容也测起来不短路，1角对地也不短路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电容给它装上去，再来测量一下。OK， 这个电容给恢复上之后，我们再来测量这个电容两端。大家看啊，没有86欧的值。测量这个12252 1角对地的值，你看它也没有86欧了。测量光耦这里也没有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里这个光耦源给它恢复上去。这个光耦拆下来呢，你看它3、4角阻值是正常的啊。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光耦装上去，继续通电来试一下，看什么情况。OK， 这边这个光耦已经恢复上去了，接下来继续给它加上交流220伏夹子，还是把弯位表打到直流电压档位，来测住它的输出端。我们直接上电来看一下有没有反应。来，3、2、1，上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你看现在它是24伏的，可能它调节这里这个电位器了，我们往小的调一下。好，调一个24.2伏就 OK 了。好的，这个电源我们就成功修复了。啥问题呢？还是这个芯片1角对地阻值不正常。它不正常的原因就是1角对地的那个电容，它1角对地的那个电容下面的红胶漏电。我们把这个电容重新拆了一下，红胶开了，然后我们把下面勾了一勾，现在你看正常了。
当我们测不到那个低阻值86欧的时候，你看上电电压就正常。来，最后再给大家来测试一下。好的，3、2、1，上电。你看24伏没问题，一切正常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带载来测试一下啊，看带上负载它正不正常。我们直接给它的输出端来接上电子负载仪，注意电子负载仪的这2根线不能接反啊。电子负载仪我们给它调了一个10安的电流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交直两用的万用表我们打到直流电流档位，直接给它加在这个电子负载仪这个线上啊。好的，此时此刻我们来给这个电源来通电。我现在调了一个10安的电流啊，看能不能带得起来。来，3、2、1，通。大家看啊，带载没问题啊，10安的电流，现在大概就是一个240瓦左右。因为我电子负载仪只有这么大，况且我们现在也没有装风扇，没有装散热片这些东西啊，所以带个10安测试一下就 OK 了，没任何问题啊。好的，这个电源的维修过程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